瓦格纳佣兵一日叛变后，俄罗斯总统普京露面，斥责叛变佣兵并重申控制权，并向佣兵招手那边俄国国防部，但未提及瓦格纳领袖。普里戈金则发表录音谈话，表示没有要推翻普京政权。夏季达沃斯天津揭幕，针对欧美喊出去风险化，降低对中国经济依赖。大陆国务院总理李强表示，这些都是伪命题，扰乱全球产业链供应链稳定。治疗癌症疫苗可能在五年内问世，渴望借以缩小肿瘤，训练 T 细胞，在身体内到处追捕癌细胞。日本人力短缺，预估2025年近三成货物难以运送。物流业实验把新干线当火车，运送海鲜快速又环保。一位22岁女生当货运司机已有4年资历，透过社群分享职业日记，有粉丝因此追随踏进物流业。为了筹措上百间教堂修缮费用，英国在疫情期间推出旅宿新服务，民众晚上睡在教堂祭坛内，还能进行墓地探险。观众朋友晚安，欢迎起来 Focus 全球新闻。来看的就是众所瞩目一日落幕的军变，这是俄罗斯的瓦格纳佣兵集团在上个星期六一日叛变落幕，很难说输赢或胜负，因为呢，普京的威信受到严重的冲击，而且这个落幕呢是透过白俄罗斯的总统卢卡申科的斡旋才落幕，并不是击败了瓦格纳佣兵。在星期一，普京发表演说，他大骂佣兵背叛国家，然后他的说法是，为什么叛军可以长驱直入俄罗斯的军事总部呢？是普京说他自己下令按兵不动，避免流血冲突。普京在演说的最后呢，口气又变软了，他说感谢佣兵及时撤退，鼓励这些佣兵呢跟国防部签约。他还是有硬的一面，他说不愿意签约的人就离开到白俄罗斯。美国总统拜登呢跟盟友召开视讯会议，他之前就提到俄罗斯可能会将瓦格纳叛变栽赃给西方国家，美国事先就得到了情报，先打了预防针。俄罗斯瓦格纳佣兵集团一日叛变，在许多民众的加油声和万喜声中落幕，这是对普京政权的羞辱，也是警讯。普京周一晚间发表演说，一脸怒容，痛斥佣兵背叛国家。Все они понимали, в том числе то, что пошли на преступные действия, на раскол и ослабление страны, которая сейчас противостоит колоссальной внешней угрозе.беспрецедентному давлению извне, когда на фронте со словами «ни шагу назад» гибнут наши товарищи. 瓦格纳发动叛变的过程中没有受到任何阻碍，就占领了南部城市的军事总部。俄罗斯国安的松动令外界震惊。普京事后解释，是他下令按兵不动，因为不愿国内出现流血冲突。他希望给犯错的人一个机会，及时回头。Вооруженный мятеж в любом случае был бы подавлен.Организаторы мятежа, несмотря на утерю адекватности, не могли этого не понимать.俄国军方也破坏了 M4 高速公路主要路段，好拖慢佣兵前进莫斯科的速度。支持普京的车臣武装部队也从乌国战场转到莫斯科戒备。普京在演说的尾声，口气渐渐放软，他感谢撤退的佣兵，还不断鼓励他们与国防部签约。对于不愿意签约的人，普京也同意他们可以离开到白俄罗斯。Благодарю тех солдат и командиров группы Вагнер, которые приняли единственно правильное решение. Не пошли на братоубийственное кровопролитие. Остановились у последней черты. Сегодня у вас есть возможность продолжить службу России, заключив контракт с Министерством обороны или другими силовыми органами. Либо вернуться к своим родным и близким.普京也公布了他与国防部长和国家安全首长开会画面，强调他完全掌控国家，人民也都团结支持他。Обречены на провал. Повторю, была проявлена высочайшая консолидация общества, исполнительной и законодательной власти на всех уровнях, твердую, однозначную позицию поддержки конституционного порядка заняли общественные организации.
普京五分钟的演说中完全没有提到瓦格纳首脑普里格金。周六，克里姆林宫原本宣布会撤销所有对普里格金的犯罪起诉，让他流亡白俄罗斯。但周一，多家国营电视台却报道普里格金仍然会被调查和起诉。这也正如外界所料，普京不会轻饶叛徒。俄罗斯军方内斗并未削弱前线战力，最血腥的巴赫姆特市乌军和瓦格纳兵团激战，最后俘虏了多名佣兵。周一，乌克兰宣称在东南部取得进展，夺回多个城市。总统泽伦斯基也到顿内茨克的前线视察。великий вклад в майбутню перемогу зробите саме ви. Слава Україні!美国总统拜登在叛变事件当天就与西方盟友召开视讯会议，为普京可能将瓦格纳军变栽赃给西方国家先打预防针。We agree, they agreed with me that we had to make sure we gave Putin no excuse. Let me emphasize, we gave Putin no excuse to blame this on the West or to blame this on NATO. We made clear that we were not involved. We had nothing to do with it. This was part of a struggle within the Russian system.美国情报单位很早就详细掌握普里格金的叛变计划，但当时只告知极少数的盟友，还刻意避开北约国家，担心机密讯息会外泄。此举也引发北约小小的抱怨。TVBS 新闻综合报道。现在一定依旧让普京感觉芒刺在背，就是这个佣兵的首脑叫普里格金，他叛变之后神隐多日，现在对外发声，他否认这次的一日军变是为了推翻普京政权，他说是要抗议俄军在乌克兰战争毫无战果，但他对于自己在哪里以及流亡协议一个字都不讲。星期二航班追踪网站追踪到一架可能载了这个叛军首脑普里格金的班机飞抵白俄罗斯的首都，因此这个佣兵首脑很可能按照协议流亡白俄罗斯，他过去跟俄罗斯总统普京有亲密关系，再也回不来了。在支持者夹道欢送下，俄罗斯佣兵组织瓦格纳集团首脑普里格金最后一次公开现身，上周六晚间坐上休旅车离开他一度占领的俄国南部城市顿河畔罗斯托夫。神隐三天后，他首度对外发声，十一分钟的录音谈话没说他人在哪，但强调瓦格纳一日叛变无意推翻普京政府。У нас не было цели свержения существующего режима и законно избранной власти, о чем много раз говорилось. Развернулись мы для того, чтобы не проливать кровь русских солдат.普里格金反复宣称瓦格纳是俄罗斯甚至是全世界最有效的战力，在不流血的情况下就能占领俄国南部城市，甚至逼近莫斯科不到200公里，再证明他的佣兵战斗力。Никто из бойцов ЧВК Вагнера не принуждался к этому походу, и все знали его конечную цель. Целью похода было не допустить уничтожения ЧВК Вагнера.普里格金把矛头指向俄罗斯国防部长绍伊古，因为他下令所有志愿军包括瓦格纳在内七月一号前需签字同意国防部收编，这显然让自认战功彪炳的普里格金不满。这回戏剧性兵变两位主角普里格金和绍伊古原来都是俄罗斯总统普京核心圈外的人。68岁的绍伊古不是来自普京家乡圣彼得堡，而是出生于蒙古边境的村庄。62岁的普里格金则跟普京同乡，曾因抢劫等罪行在牢里待了9年，出狱后从热狗摊做起，之后开高档餐厅，拿下政府和军队的餐饮合约，一跃成为普京大厨。He became a close favorite of President Putin, famously running the catering for some of his more major events, and in establishing and overseeing and deploying the Wagner Group.He has done things around the world which the Russian regime didn't want to use
the Russian military for. 普里戈金2014年创立瓦格纳，之后靠支持俄军在叙利亚作战壮大。不过，他对普京的真正价值在非洲飙升，在马利、中非共和国、苏丹和利比亚秘密扩大俄国影响力，透过黄金、钻石和其他交易赚大钱。这是普里戈金与普京分享的私人势力范围。不过，此时瓦格纳和普里戈金还多只在阴影处，直到乌克兰战争，普里戈金才浮上台面，公开宣称胜利，甚至血战乌东巴赫姆特来取悦普京。Not because of the fabulous military skills or equipment that the Wagner Group had, but because the Wagner Group was even more willing than the Russian army, which is saying something, to just sacrifice their young soldiers. They just don't care. That was very useful for Putin. 不过，普京对他的纵容也养大了他的胃口和野心。他开始批评普京的国防部长绍伊古，甚至站在佣兵遗体前痛骂国防部不给他弹药，害他的士兵阵亡。而绍伊古的收编令很可能就是压垮骆驼最后一根稻草。I think basically Prigozhin has said as much that that kind of subordination he saw as basically the end of.Wagner, as it had been known, and that's probably true. And I think that Shoigu probably did want to put an end to it. 上周六，普里戈金的权力达到巅峰，沿途甚至受到俄罗斯民众英雄式欢迎。但前后仅短短36小时，最终瓦格纳没杀进莫斯科，普京要他流亡，更愤怒地为他贴上叛徒标签。两人亲密关系恐怕再也回不去。周二，一架与普里戈金有关联的客机从俄罗斯南部飞抵。白俄罗斯首都明斯克，他可能依协议流亡白俄。俄罗斯官方也宣布撤销对瓦格纳集团的刑事侦查。体育综合报道。好，两则俄罗斯叛变的追踪报道之后，接下来我们要来看的是关于经济面的世界动态。最新的全球能源回顾报告出炉了，全世界好多地方，大家虽然知道要减碳，但是对于能源的需求从来就没有减少过。再生能源确实有刷新使用的记录，可是碳排放量同时也持续增加，显示出石油是很难被取代的能源。石油输出国组织 OPEC 秘书长预测，到了2045年，全球能源的需求会大增23%。The importance of market stability is not only vital for the short term, it is critical for the longer term too.力求市场稳定的石油输出国组织 OPEC 预测，从现在起到2045年，全球能源需求将会大增23%，达到一天1.1亿桶油。A massive energy expansion is required as we see the global economy more than doubling in size and the world's population reaching 9.5 billion by 2045. 虽然这番言论与国际能源署预测的逐年递减相互矛盾。但最新出炉的全球能源回顾报告显示，能源产业的二氧化碳排放量持续在增加。2022年，全球能源需求增加了1%，除了欧洲外，各地的能源消耗量都在成长，东欧也在其中。尽管风能、太阳能等再生能源大爆发，刷新纪录，却还是无法撼动化石燃料的主导地位。OPEC member countries are already investing significantly in this area. Gas.Hydro, nuclear, hydrogen, and biomass will expand, but it is clear that oil will remain an integral part of the mix. 化石燃料占了全球供应的82%，反观排除水力发电在外的再生能源，只占全球需求的7.5%。Every data-based forecast that I have seen shows that oil is irreplaceable for the foreseeable future.除了 OPEC， 包括国际再生能源总署、道达尔等能源龙头的高层都出席这场在马来西亚首都吉隆坡举办的第一届亚洲能源会议。In ASEAN, hydrocarbons will continue to be an important part of the energy mix to drive economic growth and development. 身为主办国的马来西亚首相安华也强调，要实现零碳排目标，不该以牺牲经济成长为代价，反之亦然。Asia must take every opportunity to further dialogue and actions around how we can responsibly plan to enable every country its right to development. 在 OPEC 公布预测后，以及俄罗斯政治动荡的影响下，周一国际原油价格止跌反弹。科学家表示，全球必须在2030年之前，把2019年的碳排水准削减约43%，才能达到巴黎协定的目标。
各国也因此相继宣布新法规，不止直接减碳，还推出相应配套。Nehmen Sie bitte Platz。德国最高联邦法院周一裁决，车商必须就安装不合格碳排控制装置的柴油车支付赔偿金给车主，以补偿原本对燃油经济性能高的期待，大约是购车价格的5%到15%。Innerhalb dieser Bandbreite können die Gerichte nach richterlichem Schätzungsermessen den Schaden dann selbst ermitteln und brauchen hierfür auch kein weiteres Sachverständigengutachten。虽然车商喊冤，并指出这装置只会在一定温度下开启，是保护引擎所必须，并且符合法规，但包括宾士、福斯等大厂牌都被列入了赔偿名单中。Wird der Käufer in seinem Vertrauen enttäuscht, dass das von ihm erworbene Fahrzeug diesen unionsrechtlichen Vorgaben entspricht, kann er von dem Fahrzeughersteller, der die Übereinstimmungsbescheinigung ausgegeben hat, Schadenersatz nach Maßgabe des nationalen Rechts verlangen. 美国当局则盯上了披萨业者。针对以传统煤炭和木柴窑烤不停滋滋作响的制作方式，纽约市环保局祭出新法规，要店家购买新的相关装置，以削减最多75%的碳排量，预计今年夏季生效。TVBS 新闻综合报道。反毒是国际间的重大议题，这个星期一刚过去是国际反毒日，毒品泛滥全球依然没有减缓。英国王储威廉王子宣布5年计划，要终结英国无家可归的问题，其中帮助毒瘾乐戒者就业的方式是安排木工车间，好让他们学一技之长。全世界最大的鸦片生产国之一在阿富汗，塔利班执政之后，农民因为太贫困大量种植罂粟，现在呢联合国介入转型。而缅甸呢在26号大阵仗烧毁了价值将近1亿8000万美金的毒品，宣示打击的决心。大包小包堆得比人还高，下方标记着名称，有海洛因、鸦片、摇头丸等，开放民众到场参观，由警方担任解说员。6月26号是国际反毒日，缅甸官方大阵仗摆出查获的价值 1.8 亿美金毒品。这场仪式的最高潮是官员们同时按下按钮，将所有的毒品烧个精光。根据联合国最新报告指出，受到通货膨胀、原物料上涨以及军事政变后不稳定的政经情势影响，缅甸过去一年的鸦片罂粟花种值暴增33%。南安一列表里叫的第六名嘛，年生嘛，也肯定的太傻，因木一直话不养为拉来，说拉肉，慢慢的透露木来多拉来路，对呀吧嘞。环境清幽，人们有说有笑，就像度假一样轻松自在。其实这里是泰国的戒毒中心，治疗师亲切的说明疗程效果，整个过程气氛一点都不严肃。I feel like I'm talking with my mothers. I can tell them everything. I feel comfortable to tell all about my story. That I can rely on them. I can believe them.其实这个戒毒中心的主要成员许多都曾经在毒海中沉沦，身为过来人，他们更能对乐戒者有同理心，就是这份真诚和体谅让这里的乐戒成效非常好。 We would like to let our friend know by presenting from our react and our work to make sure that they know that they still have the choice, they still have the option. 犯人们排队坐在地上，全部脱掉上衣。洪都拉斯当局26号进行监狱扫荡，向外界展示打击毒品暴力的决心。Hay otras acciones en camino, hay más allanamiento, hay más capturas. 上周才发生女子监狱暴动事件，造成至少41名女囚因此死亡，起因是帮派斗殴。洪都拉斯政府近期积极打击监狱内的非法活动，适逢国际反毒日进行监狱扫荡，强调当局不会因为骚动而退缩。根据联合国毒品和犯罪问题办公室26号发布的报告，2021年全球吸毒人数超过2.96亿，比过去10年增加了23%。而更让人讶异的是，阿富汗正成为全球主要的鸦片生产国之一。在塔利班掌权后，农民们耐不住贫穷压力，开始种植罂粟。
有谁蒙德拉克去阿耶蒙古那加瓦鲁，我斯卡勒姆索贡纳的。联合国送来一袋袋的物资，辅导农业转型，但还有更棘手的，毒品成瘾是阿富汗常年的社会问题，加上塔利班夺权后的经济制裁，导致吸毒人口大量增加。而塔利班的戒毒模式就是把这些人集中管理，关押45天，忍受毒品戒断的痛苦，期间没有任何药物辅助。We cooperate with countries in the region and who actually are willing to do more to support the de facto authorities and drug rehabilitation. Also on alternative livelihoods, there has to be more support by the international community because it's in all our interests. 毒品问题不止在开发中国家泛滥，欧洲也深受其害。英国王储威廉王子26号宣布推出一项5年计划，致力解决英国无家可归者的问题。由威廉领导的英国王室基金会提供300万英镑，约合1.1亿台币资金。他周一来到这间位于伯恩茅斯的木工工作室，这里将提供毒瘾乐戒者工作，让他们有一技之长，进而存钱买房。根据统计，全英国有超过30万人居无定所，其中一半是儿童。Well, I'm now sat outside the hotel. All of it's been really good.英国王储威廉王子的计划是学习芬兰政府的住房第一政策，透过多方合作，长期辅助解决无家可归者最根本的经济问题。TVBS 新闻综合报道。欢迎回来，继续 Focus 世界经济论坛登场，它被称为夏季的达沃斯。这个论坛是新领军者年会，4年中断，在天津重启。中国大陆总理李克强在开幕致辞上以不点名的方式，其实批评了美国、日本跟欧洲在推动的去风险的做法。李强说，所谓的去风险、去依赖是一个伪命题，他反对经贸问题政治化。但是美方呢，仍然有意加强限制对中国的投资。外传在7月初即将访问中国的美国财长耶伦也力挺去风险，那么同时强调无意寻求切断与中方的经贸联系。从脱钩到去风险，美中之间的竞争持续激烈。由中国与世界经济论坛共同主办，为全球成长型公司提供重要交流平台的第14届新领军者年会，因为疫情停办4年之后，27号在天津重启实体会议。Well, it is a huge pleasure and amazing pleasure for us to be back in China after 4 years without any meetings. 这场俗称夏季达沃斯的经济聚会，有超过1500名来自数10个国家的政商精英与学者参与。大陆总理李强在开幕致辞时高举经济全球化大旗，强调在疫情等全球性危机冲击下，没有国家可以独善其身。世界不应该，也不可能退回到过去那种彼此孤立、彼此封闭的状态。至于当前美国、日本与欧洲等国家所提倡并且逐步建立的加强晶片等产品供应链韧性做法，李强则不点名批评。去依赖降风险就是一个伪命题。他认为一个产业链是否有风险应该要由企业自行决定，而不是由政府或某个组织说了算。我们坚决反对人为将经贸问题政治化，我们要共同维护全球产业链、供应链安全、稳定、畅通。他更表明有信心让中国全年 GDP 成长率达到5%的预设目标。中国经济回升向好的态势比较明显，我们1季度已经公布了经济增幅是4.5%，预计2季度会快于1季度。但国际主要银行与信评机构对中国的经济复苏却没有这么乐观。先是高盛、摩根大通、野村证券以及花旗等大行此前陆续下修对中国的经济成长预测，标普全球25号更是开出信评业的第一枪。由标普下调内地今年经济增长预测，由5.5%降至5.2%，系第一间调低预测嘅国际评级机构。而在当前欧美各国难以摆脱通膨阴影、疫后复苏路途同样颠簸的情况下，世界经济论坛主席仍然看好中国发展。The global economy is growing.2.8% this year. China is almost double that, at least more than 4%. So China is still growing faster than most economies in the world.
李强在会上重申，将继续扩大内需市场与对外开放，同时更喊出和平稳定是发展与其他一切的根本前提。然而，对于解放军在东海、台海与南海等地越来越频繁的挑衅，以及中印边界上始终无法完全降温的领土摩擦，却是只字不提。相对的，李强选在会议前后积极向各国喊话，要加强合作，包括18号起亲身走访德国与法国，向欧洲招手。中欧双方应当跨越分歧，努力寻找更多的共同点。还邀请包括纽西兰总理希金斯、越南总理范明政以及蒙古总理等元首来中国访问，并且参加夏季达沃斯。李强更分别与世界经济论坛创始人史瓦布以及世界贸易组织秘书长伊维拉展开双边会谈，再次批评所谓去风险扰乱全球产业链。As the world's two largest economies, we have a responsibility to work together on global issues.至于此前曾经与李强在法国的新全球融资契约峰会上同场的美国财长耶伦，则一边力挺自家去风险主张，一边重申不寻求切断与中国的贸易和投资关系。美国财长耶伦据报最快下个月初访华。彭博27号披露，耶伦计划7月初访问北京，届时可能会与3月接替刘鹤出任大陆副总理的何立峰展开首场美中经济高层对话。但此同时，美方仍然计划进一步限制对中国晶片、半导体、AI 与量子计算等高科技行业的投资，最快可能在7月底或8月宣布相关规定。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人口稠密又众多的市场，遇到了疫情之后的第一个暑假，商机也越来越大。中国大陆呢推行一个双减政策以后，暑假不能够补习学科了，于是呢有一种叫研学营，就是参观各种博物馆或者户外参观历史人文，特别受欢迎，它收费价格又再涨20%。而旅游市场呢，全球各地有很多地方都是亲子旅游。从中国的市场来看，境外旅游最热门的是新加坡、马来西亚跟泰国。而暑期的电影市场，中国大陆非常竞争，整个暑期目前大概有将近80部等着上片。六月进入尾声，大学毕业生不仅急着找工作，也要找个住的地方安顿下来。北京由官方主导集合了20家房仲、住房租赁公司，像招聘会一样走进校园，媒合租客。跟我女朋友一块合租，可能就是6000左右的价格，属于是也还算能接受的范围之内的。打出零押金、租金月付，甚至是中介服务费打折，吸引毕业生入住。如果说毕业生在租房时不喜欢这个房子，或者是有其他的工作变动，那么他可以无责换租。北京预计今年会招聘约15.9万名毕业生入职，而全市目前招租房源较去年同期增长10%到15%，租金价格还算平稳。一些重点产业园周边是热租区域。目前我是在望京商圈，那就是美团和阿里巴巴。然后他们的一些毕业生相对来说比较多一点。清华科技园，中关村这边还有一些中科院旗下的单位，他们都会从这就是附近高校，录取一些人。从这个月开始，就是咱们毕业生找房这个明显是多起来了。暑期租房需求旺盛，而旅游市场更是随着学生们放假掀起一波高峰。目前考虑的，三个方向啊，一个是西南，比如像云南。还有一个就是西北新疆，然后就可能是东北或黑龙江之类的。一切的准备活动都是由我和他，比如做攻略，我们都一起配合一起完成的。暑期旅游，亲子家庭是主力。由于假期时间较长，大陆境内热门目的地包括了北京、上海、云南和贵州。在出境游方面，新加坡、马来西亚和泰国是热门目的地，机票、饭店全涨了。今年的机票、酒店，然后包括车辆是全方位都涨价了，跟去年的比较可能都会有浮动到1/3左右，特别是机票涨得非常多。除了安排家庭旅游，家中有小朋友的还忙着帮孩子报名研学营。
每个周末都会满团，甚至有一些要提前两个星期然后才能预定到我们的档期。我会带三个团左右，一天六天都有。从大陆教育部推行双减政策后，暑期不能再补习学科，因此各式各样的研学营受欢迎，像是主打人文历史、参观博物馆，又或者是户外露营、学习野外知识等。如果再搭配景区旅游，安排多天行程，人均价格在人民币6000左右，相较疫情前上涨了20%左右。我们的西安营今年是在4月份基本上就已经售完，然后很多家长还报不上名。我们今年新增的有云南的一个白马雪山的一个就是金丝猴的这样的一个保护项目，这个也是我们提前被预定掉的一个营。大陆的电影市场也趁着暑期要冲一波票房，从6月1号算起，3个月内有近80部暑期档电影上映。我们几个也都比较喜欢这个蜘蛛侠这个角色吧，然后来看一下他这个新的电影剧情都讲述了什么。六月这十几天的时间影院现在票房也达到了50万左右，比上个月有了一个明显的一个抬高。包括蜘蛛人穿越新宇宙，还有变形金刚万兽崛起，都算在这波暑期档中。2022年大陆暑期电影票房超过人民币75亿，今年在新片集中上档下有望再创高。 TBS 新闻综合报道。好，喜欢去日本观光的台湾朋友对于新干线毫不陌生，它可以说是陆上交通的大动脉。而现在呢，新干线被当货车用，货运出现了什么样的情况？缺工，全世界都一样。而日本在明年4月有一个劳动新规定，那么像大货车的驾驶，它每一天的加班时数不能够超过4小时。很多人说到2025，全日本有将近30%的货物送不了了，所以呢，物流界开始以新干线送货，减少对司机的需求。而运输时间呢，报道当中举了一段距离，节省了5个小时左右。报道当中还有的就是在货运缺工的时候，一个网红带动了新的风潮，他才22岁，但是他做货运驾驶已经足4年，所以他开了一个叫大学长的日记。很多人看了他的大学长日记之后，跟着成为职业物流师。在日本长途移动，除了飞机，新干线也是相当方便的选择。但随着日本快速少子化，各行各业争才不易，新干线有了新任务。広いスペースで作業をして時間を短縮するため、初めて車両基地で積み込みを行われています。清晨5点上岸的生猛海鲜，不到早上8点已经全部就位，搭着新干线往关东飞奔而去。与货车配送相比，运输时间缩短约5小时，而且碳排量也更低。下午3点左右，青森水产上架关东圈超市，从产地到通路不用12小时，保证又鲜又美。美味しい。とってもね、鮮度があって、いいと思いますね。其实这不是新干线第一次当送货司机，却是运输量最多的一次，原因正是所谓的2024年问题。少しでも多くの荷物を運べないかと、トライアルをすることによって、この辺をですね、どのぐらい費用がかかるのかということは、これからある意味、調べていきたい。明年4月起，日本实施劳动新制，规定货运驾驶一年加班时数上限为960小时，等于每天加班不得超过4小时。虽然体贴劳工，却无异于解决人力荒。物流业急得如热锅蚂蚁，除了拓展运输管道，也必须尽量扩编人手。その人に与えられた仕事があるから、でも休みたいってなった時に、その代わりの人がいないです。平日休みとかは本当貴重だなと思います。一脸忧愁诉说着物流室的无奈，这位年仅22岁的女孩妹妹看来娇弱，实际上她可是位拥有4年资历的大学长。よいしょ。虽然方向盘都快比自己还大，但对妹妹来说就是小菜一碟。习惯独来独往的个性，让妹妹决定开货车为生，既不用费心人际关系，还能服务社会。一人の時間も取れるし、今日はこの時間で終わらすっていう目標を立てて、そこに向かって。
昨日より何分縮まったとかっていう、そういうふうに楽しみながらやってます。对于物流司机的工作，恐怕不少人会说是既乏味又血汗，但妹妹却做得起劲。而她除了是名职业货运司机外，也是位小有名气的网红，透过社群分享自己的大学长日记，文章内容正面阳光，就算工作再累，也总是能从中找到快乐。账号经营一年多，就累积了超过300,000,000粉丝。みんな注目してくれるんだって驚き。もありながら注目してもらえるように工夫してみたりとか大変な面もあります。有如大学长们的非官方推广大使，妹妹也乐于与粉丝互动，更有人因此投身物流业。トラック運転手になろうかなと少し考えてます。免許とやる気があればできます。だって私ができてるんですもん。トラックドライバーの面接を受けることになりました。頑張ってきます。面接では仕事への覚悟とやる気を全力で熱弁したよ。メイメイさんのツイートを見て、私もトラックドライバー目指してみようかなっていう方がきっと今でも増えているんじゃないかなというふうに思ってます。メイメイ笑说自己的大学长日记吸引就职，也算是无心插柳柳成荫，未来也会继续分享工作大小事，让更多人体会大学长的乐趣，希望改变物流是过劳无聊的负面评价。TV新闻这么报道。专业驾驶缺工啊，您今年去欧美观光旅游一定也会感受得到。接下来看的就是癌疫苗。这个话题呢曾经有过，但停留在话题，而现在已经进入美国的临床实验。它的目标呢不是预防让你不得癌症，这个癌疫苗是缩小肿瘤，避免复发。科学家的看法是，新疗法呢目前没有副作用，而且终身有效，预测最快5年内治疗癌症的癌疫苗会问世。那么关于延缓老化的秘诀呢，现在也有进展。美国科学家透过研究狗衰老的过程，测试一个常用在癌症和器官移植的药物能不能够有效抗老。I mean, bottom line is I have nothing to lose and everything to gain either for me or for other people down the road。56岁的皮博已做了最坏的打算，眼看体内肺癌转移到大脑，参与了美国癌症治疗的疫苗实验，只盼望还能参加到女儿明年的毕业典礼。My daughter will graduate nursing school as a BSN a year from now. Yeah, she's at Wazoo Tri-Cities, so that would be great. I'd love to make that.You know. 目前皮博已接种了第一剂癌症疫苗，目标是缩小肿瘤，阻止它再度复发。这些实验室治疗的对象包含乳癌和肺癌，而今年在致命性皮肤癌、黑色素瘤和胰脏癌上也取得了进展。They're not really associated with any side effects, so they're super well tolerated. They're not chemotherapy. And patients do very well. You can get a shortcourse of vaccines and they last a lifetime. 这种癌症疫苗和其他免疫疗法一样，能活化免疫系统，训练 T 细胞专门识别并且攻击癌细胞。专家认为，接下来在癌症治疗上，疫苗将取得重大突破。I think this is going to be the decade of vaccines. I am pretty confident that in the next 5 to 8 years.We will have approval of more than one cancer vaccine to be used in that area of preventing disease recurrence. 每个人都希望可以活得健康且长久，对爱犬也不例外。10岁的狗狗杰克乖乖趴在枕间，让医生仔细检查。它的主人是一名兽医师，带着它报名狗狗抗老计划。I can tell he's aging. He doesn't jump in and out of the car as easily as he used to, but he's got really good health. He's going through the hoops to see if he qualifies for an experimental medication that.In the long run, hopefully, will help dogs live longer, healthier lives. 这项研究由美国华盛顿大学和德州农工大学主导，将搜集44,000只7岁以上不同品种的大型狗数据，其中的500只将参与药物实验。
这款药物常用于人类器官移植，还有癌症的治疗。不过目前已证实能减缓老鼠衰老。And it changes the metabolism in a lot of different ways that we are still fully understanding. And we think that over time, this could influence how we age. And there's a lot of really great evidence from small animal models. 由于狗的生理机能和人类相近，一旦实验成功，延缓狗狗老化，未来也有望用在人类身上。Expect him to live to 10, 12. So with if he got the medicine, maybe extend his life three more years, maybe. But as long as it's a healthy life, I don't want him just to have a life of geriatric life. I want him to be healthy and active.在德国，科学家则受到穿山甲启发，研发出一种小型机器人模型，表面上有和穿山甲类似的鳞片构造，未来渴望进入人体进行投药或执行简单手术，像是阻止内出血。It's made out of metallic scales with very soft deformable elastomeric body with magnetic particles inside elastomer.目前虽然仍不清楚小装置进入人体会不会出现排斥反应，不过专家表示材质对人体没有伤害，而且最终也将自然排出。 TVBS 新闻综合报道。疫后旅游大爆发，我们就告诉你，在英国非常特殊的旅肆，其实它在疫情期间就已经打响了名号，就是供应中世纪的教堂，那英文叫做 Champion。 有一个管理很多间老教堂的英国信托基金会，它结合志工力量设立了教堂旅宿的网站，可以自己筹募维修教堂的基金，结合教堂的 Church和露营的 camping 两种意思。那旅客们呢，你进到这个老教堂里面，你可以在里面喝酒，也可以呢叫外送在里面吃大餐，费用大概是台币2000或3000块钱一晚，就先带您眼睛去看看。入住英国古色古香的民宿，挑高大通铺空间，有知名的诺曼拱墙面，木板床硬了点，旅客们也可以选择软垫双人床，但与通铺之间没有隔间。这是从英国开始的特殊旅宿形式 ，Champion。And here's all the tea and coffee facilities. So this is an eco toilet. 住在屋龄数百年、名列英国国家遗产的古迹中，历史文物重要性当然高过旅客们的享受。除了设施简朴，长期室友们也比较特别。这位是永远26岁的圣叙伯里伯爵夫人密道顿女士，1614年就住进来了。Everybody's very respectful, and to be fair, an open, unlocked church is safer than a locked church. 上锁的中世纪教堂只会越来越荒废，不上锁的教堂旅宿能否拉近人与神的距离呢？英国一个教堂保护信托基金2014年起在他们管理的多座英国圣公会老教堂提供季节性旅宿，募集教堂维修资金。今年在苏格兰和英格兰地区有22座教堂参加。Das ist wahrscheinlich das Alter geschuldet. Ah, ein Drehschloss.德国记者住进英格兰的圣巴尔德路帽教堂，差点连门锁都打不开。像这样游客锐减、屋龄又超过130年的教堂，在没有弥撒礼仪的时间开放旅客预订居住，一个人大约60英镑的价格，台币2000出头，以特色旅宿来说不算贵。虽没有暖气与抽水马桶等现代化设施，预订者依然踊跃。Es sind Weihrauch oder so. Es riecht alt auf jeden Fall. Es riecht muffig, sag es. Es riecht muffig. 圣经中描述过耶稣在圣殿内掀翻摊贩桌子，谴责他们把神殿变成做买卖之地，却也记载过先知撒母耳睡在祭坛旁，多次听见神的呼唤。与寺庙附近的香客大楼不同，英国的教堂旅宿就是直接睡在举行仪式的同一个大殿内，住宿费用都用于维修教堂，比如这个老教堂维修屋顶的24000英镑。Gar nicht so ungemütlich, so eine Pritsche. Mal gucken, wie die Nacht wird. Unter den höchsten Decken, unter denen ich wohl je geschlafen habe, inklusive Spinnenweben am Kronleuchter. 究竟是神圣空间，还是空旷到让人怕怕？其实，多数参加旅宿的英国教堂对旅客相当妥协，没有太多限制。德国记者真的在祭坛前打开啤酒喝，露营桌椅甚至帐篷都可以搬进来，有些教堂甚至容许旅客带行为不脱序的宠物一起住宿，连酒都不进，唯一限制是不可打扰当地居民，但要去附近小村镇观光绝对欢迎。
即使旅宿叫外卖也是可以的。外送员花了半小时到达，记者在原本神圣的空间，彩色玻璃上的神明与圣人围绕下，大吃香喷喷的炸鱼薯条。怪归怪，想要体验的旅客络绎不绝。有人专门来弹奏平常难接触到的教堂管风琴，有人觉得走入了哈利波特的场景。传统欧洲教堂大殿四周可能有石棺，室外空间也常包含墓园。一旦行李忘在室外车子上，旅客就得夜游练胆。穿过漆黑墓地，连羊叫声都让人害怕。晚上其实也不是很好睡，因为哥德式教堂建筑原本就设计成让尸斑歌声能有最佳回音效果，一点小声音都会被放大。Ganz ehrlich, die beste Nacht war es nicht bezüglich Schlafqualität. Ich bin immer wieder aufgewacht um zwei, um drei, um vier, und ich fand's ganz schön unheimlich, hier unter dem Kirchenschiff vor dem Altar zu schlafen. Aber wem das nichts ausmacht, wer die Abgeschiedenheit mag und wer generell einfach Lust auf ein kleines Abenteuer hat.Ich glaube, für den ist Champing wirklich das Richtige. 仿佛在神的注视下睡了一晚。主办单位表示，到目前为止，旅客们都很自重，没有做出破坏教堂的脱序行为。另类的古迹活化计划，让原本只能荒废的宗教建筑之美被更多人看见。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来看日韩海域，在今年夏天的大事，日本福岛的核废水排放海底隧道完工，全长1030公尺。明天通过最终检查的话，核废水就可以排入大海。南韩相当担心海水被污染，大量抢购海盐，造成了南韩囤海盐，而且价格飙涨。济州有一对60岁的夫妻偷了邻家大概价值54万台币的盐，而且出现了囤盐、偷盐，过去没有的事。中国的网友发行抵制日货，日本化妆品包括了 SK-II、资生堂、雅诗兰黛都被联名抵制。谢谢您今天跟我们一起 Focus 全球新闻，祝您平安，我们下一次同一时间再会。